我之前说难吃的那个热狗，就是在那边那加油站买的。我们刚路过那个加油站，你看到了吗？到底是有多难吃，让你这样念念不忘？特别难吃，只有面包和火腿，没有生菜也没有酱。你吃过吗？吃过。你也被骗过，买这么难吃的东西？自愿的。啊？为什么？谢谢你送我回来。你一会儿回去还有地铁坐吗？有，24小时的。哎，你弟来了。那我走了。谢谢杨哥送我的回家。啊，没事。走了。你怎么下来了？杨哥让我下来的，他说你快到了。可能我跟他说过楼下有酒吧，他不放心吧？他不放心什么？不放心楼下有醉鬼。你不是一直叫他林哥吗？怎么改口了？哦，他让我们这么喊他的，说跟他熟的人都这么说。哦，对了，我还买了好多零食，一会儿给你送过去啊。行，我先洗个澡，你过半个小时再来，刚好有事找你商量。好。This one, please. It's awful. There are better choices inside. It's okay. Nunshi. Do you need any toppings? No. Sausage is fine. Thanks. Cheers.林某阳心里有人了。林某阳，林阳。越忙越乱。
果然在说他。真删了。哦，来了。这个人影片真的超级好，他俩的配合不对。是不是把你耳朵弄伤了？没有，只是碰到了一下。我以为很严重。我刚发那句话是故意的。你买这个干嘛呀？多难吃啊！我觉得还行啊。请别人吃拉面倒是大方，自己在这吃廉价热狗。有人跟我说，这热狗难吃至极。我就是想试一下，看看到底有多难吃。那我跟你说屎难吃，你要不要吃一下？怎么，你吃过啊？你对小美女到底有没有意思啊？干嘛去啊？洗衣服。
我刚也问过郑毅了，他说租房子挺好的。一呢是省钱，比我们现在住酒店要省钱；二就是他们人挺好，合租方便；三就是为你以后考虑啊。你就算现在不租房子，以后开学了也得找房子，租房子肯定比酒店要便宜，而且自由点。还没睡？失眠了。时差？来10多天，早没时差了。估计面太好吃了。这家一般，口味很不错了，起码我吃的心满意足。今晚这个鸡汤底没传统的好吃。我都没吃出来是鸡汤的。是的。感觉你好熟啊，对拉面。大晚上谁给发信？陈教练。继续说房子的事，你怎么看？我都可以啊，你跟郑怡姐 OK， 我就可以。又是教练？对，他给我推荐吃的。谢谢，谢谢。有机会请你。有机会请你。你可真爱请人吃饭。又是这个表情。你换教练了？没有啊。既然你 OK 的话，那我就跟吴伟说了。OK 啊。我现在就去收拾收拾，趁这2天没事，赶紧拍啊！哎，等会儿，我还没问完呢。不是都说完了吗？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我在想啊，万一吴畏有女朋友，你过去是不是打扰人家了？女朋友？还不可能，俩老光棍儿，他跟杨哥一个赛一个挂。你刚跑那么快干嘛呀？我还想打会儿洗两针。盯着我干什么？我刚刚一直在想，为什么你今天非要吃面？我总算是想明白了，27年前的今天，是你的大日子。少跟我煽情。哎呦，你怎么不跟我说今天是你生日啊？本来没准备过。你这个人就是这样，对自己的事儿最不上心了。好歹也要吃顿大餐吧。
不是吃了吗？就吃面啊。面怎么？我从小到大过生日就喜欢吃面。再怎么说也是过生日，至少加半只龙虾吧。姐，我发现一个秘密。啊？就刚才，吴畏发了一条朋友圈，秒删了。你猜他发的是什么？什么？说杨哥心里有人了。哦，你说，杨哥是找到目标了吗？我怎么知道？杨哥喜欢的会是什么类型呀？我怎么知道？你干嘛？哎，行了，你赶紧回去睡觉吧，我困了。哎，姐啊，杨哥这人还是不错的，趁他单身多交流交流啊。你赶紧回去睡觉吧，睡觉拿手机，走走走走走，这得拿走。哎，杨哥人真的蛮不错的。你赶紧睡觉。那我走了啊。小梅也给我回消息了，她说她那边妥了，同意合租了，只不过房东那边还在犹豫呢。他之前都是租给在校生的，这姐弟俩都不符合条件。你又上哪儿去啊？给房东打个电话。你能问是最好的。之前你还帮房东儿子改过论文，他说要谢谢你的。装吧。这人好高啊！这是谁啊？小石树，咱多年城不让提的名字。雷阳。上星期他们过来找你，最后也没见到你，还以为你这次又要跑了。